昨天的视频啊，就是和小宋吃完了、喝完了、喝多了，中午休息了一下，就到小宋这个家里来了。小宋这块是干啥呢？大家看看，这里是专门收蚯蚓的，晒蚯蚓、收蚯蚓，这么大的蚯蚓啊！越南这块蚯蚓特别多，小宋就是在这收蚯蚓。他好几个行业跟我一样，也不是什么主业，就是修蚯蚓。搞古玩啊，搞文玩啊，跟我一样杂七杂八的整。他这块叫了很多工人，就是晒蚯蚓、收蚯蚓。大家看看啊，他是叫了好几个工人，就是在这块晒，完了收。销路特别好销，咱们国内蚯蚓这个野生的蚯蚓销量特别大，都供不应求。他每天都收个几十斤。干的啊，干的几十斤，晒干了几十斤，那个新鲜的他都收个几百斤，几百公斤啥的，反正这个附近几个县的人都跑过来卖给他，他就是定点设点在这收，在这块玩一下。这小宋就离我特别近，2个县城，但是县城挨着县城，越南的县城不大。在这块玩一下，等会儿小宋带我去抓鱼。我只是和大家说一下，小宋，咱们山东这个朋友，在这块就是副业之一，就是收蚯蚓，卖蚯蚓。第8嘎，去抓鱼。这朋友啊，带我们去江里面抓鱼，他开船。哎呀，这个真是今天小宋带我这玩好了，来越南这么长时间没有这么玩过，这去抓鱼。来到码头了，朋友们，这小宋带我们这一帮人，男男女女的都来了，船也这个划过来了。前2天清化下雨，这个叫清化的马江，这江有松花江那么宽呢，哎呀，老宽了哦，水流特别湍急。这个大哥把他的小铁皮船整过来了 ，hello， 哎呀来了，哎呀，这全都上船了。师傅，大家看看这越南的那啥，刚才喝酒那大哥戴个小绿帽，行，上船，带着机油啊，带着啤酒，带着饮料，小心点，上船了，朋友们，这就是越南清化一个马江两岸山清水秀，大家看看这，哎呀，都是山都是水，划这个小皮艇，越南的大哥带我们。小宋带我们啊，就这样去钓鱼。今天是痛痛快快的玩一场，整到鱼晚上还喝还吃呢。越南的生活就这样。走吧，往前走，看到哪块整鱼啊？出发了！这大哥在船头啊，后面有个大哥在船尾。这个船就在水面划呀，大家看看，哎呀，这手都碰得到水。第一次在越南坐船，坐这小船，看看这个啥黄牛、水牛。我把这个镜头调一下，大家看看，这面是水牛，前面还有黄牛。哎呀，这个是今天玩的是真爽啊！哎，có cảnh bên bò nữa đây. Vâng, thế rồi anh. Quân bò à, quân trâu. Quân trâu, quân bò啊，有黄牛，有水牛。其实越南这普通老百姓也特别热情。我也是跟小宋一起来啊，也是有小宋的面子，反正就是带我们出来玩，过来抓鱼。没有鱼啊这里啊。船拐到这个一个小岔路口里面啊，这河岔子里面，哎，这河岔子里面这个水，它那个流动的不快。鱼都是停在这里面。chạy vô trong đánh ra hay sao？ 准备了。hay là cứ vô xem đi đã？ 马达都关掉了，朋友们。cứ vô xem xong rồi ấy。就在这块抓鱼了，来下来了。hay sao không？ 准备了。往后面看看，朋友们，这些，哎呀，阿里、小宋都在这块准备呢啊。船老大啊，这是打鱼。前面是江，这里是个江岔子，鱼都是停在这里边。刚才整了这么多了，朋友们，他咋整的我就不和大家拍了啊，我不敢瞎拍了。反正，大鱼小鱼，船舱里面反正够吃了。
翘嘴，什么鲮鱼啥的啊。船老大，坐一会儿，整累了。下午一直抓到越南时间7点多，就是咱们北京时间8点多了啊。这没抓到多少，鲨鱼都有，罗非、白条。小宋在这船舱里面在抓鱼，小白条很多的，罗非鱼，还有叫不出来名的一些鱼，还有虾呢。小宋那个虾整哪儿去了？下在里面，多了。啊，大虾来了。哎，大虾。哎，这什么白条啥都有啊！这江里抓的，还有虾呢。哎，这小鱼。整个袋子，小宋说让我带回去。哎呦，这下好了，这带回去给老婆孩子吃了，让他们吃江里的鱼。这下行了。cá vào đi thối, ôi hai túi mà.哎呦，啊，鱼蒸好了，放到车上了。小宋，这我们一帮要过来吃火锅了。大家看看啊，这是县城的一个火锅店。你看，这是服务员，这面服务员挺多。小宋，这哎呀，这店不大，服务员不少，哎，都是女服务员。这，哎，又开始喝了，朋友们，大家看看，火锅啊，今天吃的是火锅。这是啥豆腐皮啊，还是啥的？这是那个海鲜套餐，是吧，小宋？套餐，有鸡肉，有牛肉，有海鲜。哎呀，豆腐，越南这喜欢吃火锅吃豆腐。好了，人都不少，开吃了。朋友们啊，哎呀，朋友们，吃火锅吃到喝醉了，都忘记拍视频了。小宋，黑论，你干呀？意思就是全喝掉。朋友们，今天视频就拍到这儿了，又有点喝多了，感谢大家的收看，谢谢小宋在山东这朋友啊，对我阿峰热情的款待。小宋，今天让你破费了。哎呀，阿狸，谢谢阿狸，好，谢谢阿狸。哎呀。我那个搬新家的时候，你们一定要去啊！这些大家一起去，全部去，一起去，咱们到时候来个不醉不归。好，来上这里。好了，朋友们，这些的朋友，等我搬新家的时候一起去。我搬新家还有1个星期左右，到时候请大家一起吃喝，到时候再拍视频给大家啊！今天就拍到这儿了，继续吃喝，不拍了。感谢大家收看，再见。